我回来了。昨天啊，吃完饭把菜都吃了。花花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瞒着我们？没有。没有？那这是什么？你这么能瞒着我们到工地去当水鬼？你翻我抽屉。我不翻你抽屉，我怎么知道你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？我已经是成年人了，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你要用钱，你可以和我们说。你知道你自己身体状况吗？你下去了还能个少男吗？我已经够拖累你们了，我现在有办法可以帮你们分担。这就是你的办法吗？花花，我告诉你，你的生命不只属于你自己，更属于我们。我不允许你在这胡闹。爸，你看看，自从我生病以后，我们家里还有一样像样的东西吗？再看看妈身上的这件衣服，穿了多少年了，都舍不得换。还有你，白天上工地干活，晚上在夜市摆摊，你们好好休息过一天吗？我们家里现在变成这个样子了，我现在不想看到你们这样。这个不用你操心，我乐意。我不乐意，我不想看到你晚上脚痛得睡不着，还要强忍着妈为了两毛三毛菜市场跟别人说了半天，为了给我治病，最后还要靠卖房子给我填这个无底洞。老头子啊，花花这个病，她是我女儿，就是砸锅卖铁卖房子，我要帮她把病治好。你们付出一切为了救我的命，只会让我觉得自己是一个负担，我一点都不感激你们，真的，还不如让我去死。你闭嘴。我在这里睡两天吧。你先喝杯水吧。我已经给你爸打过电话了，他就在下面，你去见一下吧。谁打电话谁去见，我才不见他。你爸的脚本来就不舒服，你忍心让他等那么久吗？都怪我，我爸为了我的病辛辛苦苦地去赚钱，他的腿那么痛都舍不得花一分钱。哎，花花，要不你给你爸买一个坐便洗澡椅吧。这个椅子啊，可以放在马桶上用，也可以放在蹲便上用，有六档高度可以调节，椅面上带有漏水孔，扶手既防滑也防水，放浴室洗澡也可以，拆开中间挡板可以坐便使用。嗯，既然这么好用，那我就买一个给他试试吧。花花，你爸真的很担心你，可没天下父母心。爸看见你没事，我就放心了。你妈担心你，非让我来看你。药我给你带来了。知道了，你回去吧。花花，你从小爸就没舍得动过你一根手指头。唉，老了老了，学会动手了。要不爸给你打回来。打你生病那一天起，爸就亲不得死那个字。世上只有爸爸好，长大了才知道。爸，我要好好活着，我以后还要给你养老。我们回去吧。好。时光弥漫斜道，不要让它烦恼。妈，我回来啦。啊，你回来啦？我还没准备做饭呢。嗨，做什么饭呢？我回来看看你，马上就走了。你急什么了？先坐一会儿了，我帮你洗个苹果。来来，吃个苹果。吃苹果喽。
苹果怎么变成这样子了？谁给你买的苹果？还不是你上一次买来的。我买的？我买了这么长时间你还没吃完。哎，妈，不是我说你啊，新鲜的就必须新鲜吃。你看你放了这么长时间了，都已经腌了，一点水分都没有了，你说你是浪费了还是节省？腌就腌了呗，这样不费牙还好吃，小的我都把它吃了，大的我留给你吃。哎，你每次都这样，让我说你什么好呢？哎呀，行了行了，我知道了。今天又乱花钱了，这次买了什么啊？哎，什么乱花钱啊，老是这样说。我今天回来特意给你带过来的，这是一好东西，我拆开给你看看。怎么样，这是个椅子啊？对啊，这个叫坐便洗澡椅。前几天你不是说你上厕所蹲不下去吗？我想着给你买了这个。这个椅子啊，拆开中间挡板啊，它可以放在蹲便上，也可以放在马桶上，它可以六档高度调节。老妈，你坐下来，我给你调一下高度。可以再调高一点吗？没问题，高矮都可以调。老妈，我跟你说，这个椅子还可以用它来洗澡，椅面上有漏水孔，它两个扶手呢也是防水防滑，你起身不怕摔倒，稳稳当当。像你年纪大了，晚上起夜怕麻烦，不想去洗手间，可以拆开中间挡板当马桶使用。哇，这个对我们老爷来说就太方便了。女儿啊，这个东西应该很贵吧？不贵，我可没乱花钱，这个椅子啊只要199。哦，那也真的不是很贵啊，在这里真的没乱花钱。嗯，行了，我就准备走了。走之前啊，我要交代你一下，子女孝敬你的东西，能吃就吃，能喝就喝，不要搁过期了。哎，你再等一下，我还有点事。来来来，把这奶喝了。不喝不喝，刚吃过东西胀肚子了都。哎呀，你喝了吧，上我求你了，帮帮忙吧。帮帮忙？快过期了。什么？你大点声。快过期了。啊！哎呦！妈，母亲节快乐！啊！一半是回忆。